莎莎，我也想谈这首《探山河》的游戏。手机探上眼睛，妈妈给你做一个。A4 纸竖着裁两半，首尾粘上，末端裁掉7厘米，像这样画好竖格子，把硬卡纸裁成小格子，底端粘上，翻滚吧，方块筋，末端一会儿根据纸板长度粘上。准备一个长方形纸板，四个中间扣圆洞的小正方形纸板粘在四角，轻轻的在网络纸从中间拨开，卷起粘上。大黄蜂合体，我来组成头部，上面的卷筒打上热熔胶，增大摩擦，晾干后就可以转了。下面的卷筒粘住，八根冰棍杆做成键盘，筷子插入小吸管，四根皮筋用冰棍杆粘牢，上琴键。穿个帅气的外套，变身，宝贝儿，踏山河走起！大变活人魔术大揭秘，那么多只木剑明明穿透了盒子，可小五却一点事儿都没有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一起来看看吧。噔噔，原来在插第一只木剑的时候，小五就被立起来了，这样在后面插多少只木剑，在任何位置他都安然无恙。你学会了吗？我自迷信。妈妈，我想玩我电脑。妈妈，你怎么设置密码？小孩子少玩电脑对眼睛不好。我要把密码用隐形的方式写到这张纸上，这样谁也看不到。半勺小苏打，十毫升水，搅和搅和，用棉签写上密码，等它晾干，无字听书完成，起锅底去喽。不就是密码吗？还能难倒我？无字密信，牛奶中的蛋白质高温后会变成褐色。不对，妈妈胆子这么小，一定不敢用高温的。吃小苏打。变色花开水充分搅拌，变色花遇见变蓝绿。小龙虾。怎么你脑子变了？ KO。 大人啊，要少玩电脑，对眼睛不好。啊，宝贝儿，去把你的衣服洗了吧。妈妈你来吧。自己的事情自己干，想个办法让你洗衣服。纸箱上画着洗衣机的按钮，洗衣机的柜门，将门这样切割开，再掏空柜门，粘上玻璃纸，一个洗衣机就做好了。宝贝儿，你的宝宝不会洗衣服，快教教他吧。先打开柜门放进衣服，再关门。哎，宝贝儿，洗完的衣服呢？妈妈你看，这是怎么回事儿？赶快玩起来吧。哎，别扔，这还能再做个照相机呢。在纸盒上开一个比瓶盖小的孔，将其固定，牙膏盖子当按钮，画上颜色，相机上面开个竖孔，纸板粘贴，插入孔中当按钮，相机下面开个横孔，纸板上画个小照片，插入下面的孔中，再扎一条背带，完工。宝贝儿，你要的照相机，这个好可爱呀，看我的。宝贝儿，笑笑，你的照片啊，小猪，你也画一个给我呗，赶快玩起来吧。啊，妈妈你怎么能吃橡皮？这是我做的可以贴的玩具呀。糯米糕切成长方形，穿一个如假包换的橡皮擦外衣，不止橡皮擦能吃，铅笔还能吃呢。把饼干长条的一头削尖，刻刀记得消毒哟。彩笔画出铅笔的图案，快披上衣服，别着凉呢。让我们来试一下吧。这位女士，您点的能吃的铅笔和橡皮做好了。好吃吗？好吃。点亮小爱心给你的好朋友看哟。吃薯片嗓子不疼吗？我买还不行吗？我自己有钱。你有多少钱呢？我有一毛钱。一毛钱？行，安排。一毛钱的薯片，这些足够了。看我的大力伸锤，来三张迷你长方形纸，双面胶粘住两端，卷成一个小桶，剪出矩形尺，画点图案，倒点薯片渣，封口，再写上两个大字“薯片”。一毛钱的迷你薯片就做好了。一包，两包，三包。嘟嘟嘟！大家好，我们是吃垃圾的小怪物。嘟嘟嘟！我吃粉红色垃圾，我吃有害垃圾，我吃其他垃圾，我吃厨余垃圾。牛奶盒剪个小口子，内部冲洗干净，用彩纸粘贴，画出小怪物。切个米字形口做怪物的嘴巴，再做些小纸球当垃圾，开玩。这是臭鸡蛋，喂给哪个怪物呢？我不知道。电池有害垃圾，鸡蛋壳厨余垃圾。妈妈救命！怪物咬我的手，淘气，赶快玩起来吧。
做爬梯子的小人，首先准备一个长方形纸板，宽度18厘米，长度不限，越长越好。注意，瓦楞是横向的哟。像这样画两条线，间隔6厘米，用裁纸刀按线轻划，不要划到底，用折痕处这样翻折，一些5厘米的细管从中间剪开，把细管侧细，这样插入瓦楞孔，每个细管间隔6厘米，全部插完就是这样。纸板底部按线条剪切，再用热熔胶固定到纸板上，按图在纸板上画出小人，涂上颜色。我们来看看，哇哦，小丑演杂技了，小猴子也来了。这回可以三个人一起来爬楼梯了。穿白衣服的小人你们认识吗？超级降落伞，用轻薄的塑料纸剪出一个方形，方形的四个角用透明胶加固，在有透明胶的地方戳出一个小洞，将一根长线穿入并打上结固定，其他三个角也固定细线，将一个方形纸折叠再打开，转过来再这样折叠，沿着折痕将四个角的方形剪去，用透明胶将四个边分别粘牢，将细线的另一头分别粘在盒子的四个角上，再装饰一下。好了，出发，可以从高处往下降落，有风的天气还能飘行很远呢，赶快玩起来吧。斗罗大陆翻翻乐，长方形纸按照这个尺寸画出菱形格子，剪掉一条边的四个三角形，把所有的线条压出折痕，像这样一次叠出好多金字塔，中间用胶水粘上，一边流出的小尾巴塞到另一边的空里去。下面让我们掌声请出斗罗大陆的主人公唐三、小五、戴沐白、朱竹清，一起看看效果吧。你最想跟谁同桌呢？快到睡觉。妈妈，我想喝水。哎呦，是的。嘿嘿，我不敢。明天给你做个小夜灯吧，水和白乳胶混合，蘸满整个纸巾，蘸满气球，等一晚晾干，把气球戳破拿出，涂上彩虹的颜色，放个迷你小灯泡，关上灯看看效果吧。哇，好漂亮的小夜灯呀！两边加个袋子就变成灯笼啦，拿着它去密室逃脱，再也不害怕了。哎，别扔呀，撸完串的签子不要扔，妈妈给你做一个打印机，它不香吗？先把四个直角梯形用木签穿成糖葫芦，再来一个中间扣洞的长方形，像这样递折。我来组成头部，我来组成胳膊，我来组成腿部，我来组成屁屁，来个披肩吧少年，我来给他打扮一下，我来给他做个传送带，粘住下面这一根，开始爱的魔力转圈圈，注意他的小尾巴反过来粘在上面那一根，把下面这一根转薄，有请小五和唐三出场，像这样转进去，上下纸板准备合体，还有打印纸呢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一想到你我就这是哪个情节？我还要印金公主、林公主、白光莹、黑象灵、陈思思、孔雀、亮彩。妈妈，我也想要一个手机。iPad。这手机能刷视频吗？安排。这是你们家高粱姨吗？你们吓我一跳啊，大哥，你小点声。这不是我家高粱姨，你赶紧拿走吧。哎呀，看见没有，我们家高粱姨的呼呼弹弹，还能拉丝。什么是快乐星球？如果你想知道什么是快乐星球的话，我现在就带你研究。我来告诉你，它到底有什么秘密。风啊风啊吹，风啊风啊吹吹。怎么没电了？同学们，谁来回答这个问题呀？嗯，别叫我，王二丫，你来回答啊？怎么是我呀 ？DIY 自己的铅笔盒，乐趣多多。看腻了，换一个图案，赶快创造一个属于自己的铅笔盒吧。让你欺负豆豆，妈妈给你做个公平的。魔法变变变，纸箱变球场，一次性杯子做球门，拿两根吸管看看谁的力气大。妈妈，我也想玩太空狼人杀。手机玩游戏太上眼，妈妈给你做一个真的太空狼人杀。不要的水果箱，先盖一个洋房，61厅双排电梯，硬纸板画出小红，复制粘贴5个，再一人送一个5毛钱的滑板。进去吧，内鬼！兄弟们，我们各回各家，各找各妈。熄灯睡觉。我是另一个内鬼，先喝瓶隐形药水。小绿最笨，先从他下手。什么声音？你给我下去吧！隐形药水这么快就失效了？来瓶换色药水。哈哈，这样谁也不知道是我干的。小绿，你大半夜不睡觉干嘛呢？
麻袋里是什么啊？啊，小驴怎么变成鸡腿了？你是内鬼啊！被发现了。什么声音？难道有人在打架？快下去看看！小红，小红，快帮我！他是内鬼。小粉才是内鬼，他刚把小白杀了。你说谎！你刚把小绿杀了，你是小白。不信我们问内鬼小黄。小粉，招了吧！我们两个都是内鬼。他们两个谁说的是真的呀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到底谁才是内鬼呢？